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瑞丽老师。今天带大家来新店裕隆城的木育森林玩哦，里面有好多木质的游具，我们进去一起玩吧，走吧。刚刚看了那么多游戏，有没有觉得很棒呢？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，周末假日不妨来这边走一走哟。如果喜欢老师今天的影片，请大家记得按赞、分享加订阅哟。拜拜。